在一个感觉像是上个世纪疫情肆虐的如火如荼的时代，大导演 Christopher Nolan 毫无畏惧地推出他的新作《天能》。这部电影的使命是拯救面临危机的电影院，可惜在票房上最终功亏一篑。至于电影本身，就见仁见智了。有些人超爱这部电影的烧脑剧情，也有人对他震耳欲聋的混演或是塑造不足的角色有意见，又或者是 Nolan 为了要维持他最爱的剧情和科幻设定复杂度，过度仰赖解释性对话，却仍令人看得满头雾水。无论如何， Nolan 绝对是今日好莱坞最呼风唤雨的男人。在跟华纳分手之后，当然是马上被环球影业招募，环球影业给予最高的弹性与经费待遇，让 Nolan 着手进行下一部剧作，而竟然是一部纯粹的历史传记片。当然这可是 Nolan， 不可能只是讲述一段随便的历史，而是实质意义上撼动全世界的男人，原子弹之父 J. Robert Oppenheimer。 说实在，从种种面向，我们当初都不太知道怎么看待奥本海默这部电影。毕竟 Nolan 最常被人点出的小缺陷就是角色刻画不足或者是刻画过度。不过一个多数作品都是商业动作大片的导演，现在选择拍一个如此复杂多层次的人物传记片，确实是个挑战。那么 Nolan 究竟有没有成功，又或者这位电影救世主又再一次功亏一篑？只能说要不是年底还有杀球二，我现在就敢马上封奥本海默为年度最佳电影了。大家好，我是超立方，感谢点进这一部影片的你。如果你初来乍到，这点击订阅就可以加入这个邪教，我们都会在第一时间做各种必看影视解析，快来去跟上。奥本海默的第一个画面是坠落地面的涓涓雨水，在扩散出转瞬即逝的水波之后又被下一滴取代。这个视觉象征呼应着核武在被发明之后不断笼罩人类的恐惧。在第一颗弹头落下之后，各国接续投射的无数颗核弹一路扩散，直到全人类都消失殆尽。毫无疑问，这虽然是一部传记片，却也是100%属于 Nolan 的传记片。就像 Nolan 另外一部历史电影《敦刻尔克大行动》，这部电影在一开始就在各个片段用数字和标题来标记他们各自属于的时期，其中核分裂和核聚变的大表当然也暗示各段主题。但是这部电影时间点纠结比敦刻尔克还要频繁，主题上的连结也更为明确。除了 Oppenheimer 从20年代的物理学习到1942开始领导曼哈顿计划的主故事线，也有1954年的秘密调查听证会，以及5年后以 Robert Downey Jr. 主导的全黑白故事线。不过首先，故事聚焦于刚开始攻读博士的 Oppenheimer。 人们总说科学是建筑在希望之上，一种对于未来的希望。然而 J. Robert Oppenheimer 从刚开始眼中闪动的就不全然是希望，而是一种先知式的沉重负担。他夜夜辗转反侧，脑海中闪着量子世界的毁灭性绝美景象，即使在清醒之时，眼神也仿佛望着无垠宇宙另一端的黑洞。我们同时看到学生时期的 Oppenheimer 在战后多年他遭受的秘密听证会，以及他的政治劲敌 Strauss 在更多年之后的共听会。或许目前这些描述听起来可能不怎么有趣，也不太像是一部 Nolan 的电影。不过你可能像我一样，过去一直觉得传记片是最无趣的电影类型，渴求看到下一部能够像史蒂夫·贾伯斯那样突破框架的电影，让我们认识一个有着深刻缺陷、傲慢的伟人，在敬仰他的同时，却又感叹人性脆弱。那么，奥本海默就绝对是这样的电影。我要先说，这部绝对是 Nolan 最难以消化的电影，不像《天能》那样有时感觉是刻意的过于九弯十八拐，令人迷失在轮回的逻辑之中，而是要真正享受、体验这部电影，需要先具备一些背景知识。这支影片我前几天也有推出，但更重要的是需要我们彻头彻尾的投入。如果你走进这部电影时期望看到的是一个关于二次大战制造核弹的惊险过程和重重阴谋的故事，那么你高几率会失望。然而这不是说奥本海默没有这样的元素，我们都被预告片骗进电影院了。其中军方招募的超机密曼哈顿计划的确有达成如劫道片招募人手的精彩度，而实际原子弹试爆的画面，在奥本海默面对如神一般的力量同时自己成为上帝的场面，也许是Nolan生涯最为超然也最具宣泄力的场面。这些再次验证 Nolan 是整个好莱坞最懂得实体场面设计和张力堆叠的大师，这个稍后再提。我再次强调，你必须要用 IMAX 才能完整感受无比震撼。这其中令人惊叹却带着阴暗不祥的场面，以及深入角色内心的私密感，绝对是其他格式无法取代的。不过看得出 Nolan 这次更花心思琢磨的部分，反而是曼哈顿计划制造原子弹前中后的政治角力，以及 Oppenheimer 内心的矛盾。也因此，如果你一开始对奥本海默个人背景以及当下的时代氛围一无所知，那你或许会发现自己坐在那边怀疑人生整整三个小时。并不是说这是一部毫不亲民的生硬电影，片中仍有把该介绍的人物好好介绍，该提到的历史背景明确点题，也依然贯穿 Nolan 招牌的犹如箭在弦上的张力。但是 Nolan 这次从环球获得完全创意主导权，真的几乎没有将任何心力放在让这部电影更大众化上。相信我，我说这句话是个诚
称赞。你必须要完全投入这部电影，但如果你愿意的话，这会是今年最值得回味的观影体验。整部电影几乎从头到尾都犹如碎片那样，从一场戏毫无前因后果的连到下一场戏，就如我们真实人生记忆，没有所谓的线性故事进展或是戏剧连贯性，从一段重要的记忆再跳到下一段表面上有些琐碎，但是实质上能定义整段人生的片刻时间。这其中在穿插着十多年后才会发生的事，一再巧妙展现人生中的一个小涟漪会如何引发波涛汹涌的巨浪，一个人心中的复杂和矛盾，信念的灯塔和质疑的深渊如何同时存在，一个至交如何成为宿敌，敬佩如何成为鄙夷，骄傲如何转为愧疚。就如电影中的一句台词，谁会想要为自己的一生辩护，答案是没有人愿意，也没有人有办法。不过 Nolan 借由这样完全符合他招牌手法的叙事方式，让我们惊鸿一瞥 Oppenheimer 这位巨擘对自我施加的酷刑，他的胜利与悲剧。而透过这种多线叙事方式，我们也清楚看到片中各式道德争辩的多重面向。 Oppenheimer 的深挚情感与不忠，他带着纤细的傲气，他千古罪人和圣人的双重身份。虽说奥本海默里的多数事件都真的有发生，或者至少没有太过于脱离事实，不过在 Nolan 非线性叙事的手法以及刻意不选边站的立场下，你永远不会得到一个对于 Oppenheimer 的明确评价。他是一个因为手中染上无数鲜血而饱受罪恶感摧残的科学家，或者是一个没有顾及到后果，力求在历史上留下痕迹的自大狂。这段硬核的人物历史就如核反应一般引发连锁效应，从第一秒紧扣人心到最后一秒，在离开戏院之后还在人心中留下无法抹去的辐射震撼。但就如 Nolan 其他电影，这些疑问最终都没有完美的解答。人生无法计量，即使是伟人也有不堪入目的丑恶疤痕，即使是罪人也有永垂不朽的牺牲。你可能会以为原子弹试爆会是这一部片的大高潮，不过这次 Nolan 动用较少被讨论的五幕剧来打造故事，一路追溯回亚里斯多德的五幕剧，或称 Freytag 三角形，主张一个故事的高潮其实是在中间点，而后半段的故事则是探究这中段高潮所引发的后续影响。这部电影就是如此，三一核弹试爆被放在正中间，后半段则探究 Oppenheimer 的悔恨以及他遭受的政治迫害。所以 Nolan 选择以三一核弹试爆这段展现出最明显的故事张力，用当时总统要求交出成果的压力来埋下倒数计时，让我们目睹这些科学家焦头烂额的一直到最后一刻都无法确定究竟能不能成功，甚至忧虑会不会点燃大气层。众人戴上护目镜，在暴雨中做好最后准备，一直到最后的倒数十秒，一切都汇聚到引爆的那一刻，一切陷入寂静，没有一丝音乐。到震波来临前，仿佛全世界都屏息凝神，看着这团耀眼夺目、令人望而生畏的世界毁灭者，在宣泄之中也带着胆魄险寒。在这些片段中，天能之招来的新欢 Ludwig Göransson 配乐，更是让 Nolan 的大师级张力塑造更上一层楼，多层交织，仿佛任何一刻都有可能崩断的弦乐，用刻意不协调的和弦塑造一曲由焦虑和恐惧组成的交响乐，加上柔和的竖琴对比沉重的合成音符，显现 Oppenheimer 从学生时期在物理学之中听到的音乐以及内心无解的量子纠缠。这边也用激昂却阴魂不散的号角贯穿多首曲目，仿若开战的宣言，也提醒我们 Oppenheimer 为了和平如何让人类走向更具毁灭性的未来。就如核弹本身，最令人惧怕的不是引爆本身，而是它引发的连锁反应。在三一核弹引爆后，这部电影也仍然不给我们任何喘息空间，用一个接一个的角色纠葛、审判逼问和道德模糊的对弈来，原谅我的用词，轰炸观众，将 Oppenheimer 的内在揭露的体无完肤。 Nolan 精挑细选的卡斯也将其中柔杂的多面向提升到令人目眩神秘的层次。 Matt Damon 的军官大概是片中最典型的角色，致力于将任务完成，但是就连他对于 Oppenheimer 的态度都展现出人们如何在魅力和天才之下迷失，为了 Oppenheimer， 为了结束战争而从不停下脚步，纵使知道这一切逼近毁灭的边缘，也选择忽视自己内心的质疑。而 Nolan 过去的致命伤，也就是片中的主要女性角色 Emily Blunt 饰演的 Oppenheimer 妻子 Kitty 以及 Florence Pugh 饰演的情妇 Jean， 虽然还是带着她些许过往角色塑造不足、有点工具化的习惯，但这次也有更深不可测的内心世界，带着私欲和缺陷，每个都在让人更了解 Oppenheimer， 同时也能展现出自己明确的缺憾和态度。尤其是 Jean， 在一个共产党派对上认识
Oppenheimer。 当时共产主义还没那么恶名昭彰，对于高知识分子来说是一个新颖而且令人兴奋的政治立场。而藉由这场邂逅， Oppenheimer 也认识许多党内人士，却也因此奠定自己最终的陨落。 Nolan 完全不像大多传记片一样试图浪漫化两人的关系，从一开始就表明 Jean 对于 Oppenheimer 态度反反复复，甚至带有互相毒害的意味。然而 Jean 对于 Oppenheimer 渊博的学识和内心高耸的壁垒深深着迷， Oppenheimer 也一生深爱着这位谜一般的女子。而 Kitty 则从起初有着大好前程的生物学家，在 Oppenheimer 天才的耀眼光芒下，最后只能成为一个挫折的家庭主妇。看着她因为照顾小孩的压力而借酒浇愁， Oppenheimer 非但没有出手相助，甚至选择将小孩暂时送走，专注于自己的大业。就如他在电影中自己说的，我们是自私又可恶的人。电影没有花太多时间在 Oppenheimer 的家庭生活上，但是从传记内容来看，他不是个称职的丈夫和父亲。但对于 Kitty 来说，尽管得知他风流的历史，尽管 Oppenheimer 名誉扫地，他仍然从一而终。 Emily Blunt 的演出让我们看到一个人在身心饱受摧残之下如何维持自己的尊严，更是与 Oppenheimer 在晚年逆来顺受做出明确的对比。最后那个默默拒绝握手，比任何戏剧化独白都还令人拍手叫好。再来，虽然整部电影只有现身一幕，但某个知名演员饰演的 Truman 总统完全诠释那鲨鱼般的冷血眼神，对于日本无辜受害者毫无愧疚，还鄙视 Oppenheimer 的罪恶感，残酷地提醒我们这些毁灭性武器多数是掌握在近乎反社会的世界领袖上，是个多么令人胆战心惊的事实。当然最出众的配角绝对是 Robert Downey Jr. 他饰演的 Strauss 起初看起来只是个充满野心的普通政客，在各个穿插片段中逐渐揭露老谋深算的本质。如果你有看我的 Oppenheimer 看前预习影片的话，就会知道 Strauss 一直是 Oppenheimer 长期的政治劲敌，但是这部电影完全无意将他塑造为一个单纯的反派。我们起初看到他时，甚至还是 Strauss 为 Oppenheimer 说话，语气中仍然带着敬畏和欣赏。但是随着 Oppenheimer 无可避免地被吸进深不见底的漩涡，电影才逐渐揭露 Strauss 和 Oppenheimer 之间的恩怨。虽然说他不断吃 Oppenheimer 软钉子，被视为门外汉，但同时或许也是少数能看破 Oppenheimer 无法触及的伟人光环与层层高墙的人。说真的，已经有好几年没有看到 Robert Downey Jr. 在大荧幕上现身了，这次演出真的令人完全忘记他十多年身为钢铁人的风流倜傥形象。他不动声色的狡诈，在被拆穿之后逐渐化为义愤填膺的反击，他起初的和善在受到重重羞辱之后成为咬牙切齿的夙愿。当然最后也就来到咱们整部电影的灵魂人物 Cillian Murphy 饰演的 Oppenheimer。 如果他明年没有得到奥斯卡最佳男主角，那真的是天理不容。我知道这样说是老生常谈，但是我真的完全无法想象任何其他人扮演这个角色。为了呈现出中年消瘦的 Oppenheimer， Cillian Murphy 一天只吃一颗杏仁，湛蓝的双眼自带几乎是永久瞪大的状态，从里到外展现出这位天才见似癫狂的偏执、创造力以及受到知识诅咒的恐惧，令人不禁着迷于这位如电影中角色所说如狮身人面像谜样的原子弹之父。 Oppenheimer 从年轻时就放胆探索一切，却因为这样的探索一再加重自己的负担。他不仅是偷取众神之火的普罗米修斯，也是飞得太靠近太阳的伊卡鲁斯。从他一开始应对身边亲近之人的态度，我们就能对他自我毁灭式的追求略窥一二，直至莽撞，有些目中无人，能言善道却鲜少考虑自己言行的后果，直到沧桑之时才愿回首惊鸿一瞥，眼下却见识自己过去几十年来留下的辐射尘。也许有些人能够活下来，但是再也无法完好如初。毫无疑问， Oppenheimer 是一个复杂难解的人物，就如他一名好友所说， Oppenheimer 从来不允许死亡的可能性阻止他非常想做的事。打从一开始就深知自己在创造的是毁天灭地的武器，却仍为了所谓的和平而埋首研究，在引爆之后才仿若大梦初醒，眼中只有自己手上的鲜血以及焦黑的尸体。在一场根本是恐怖片的戏码中，我们看到他扭曲的视角，身后的墙壁不断颤动，慷慨激昂的欢呼群众在 Oppenheimer 眼中化为无声的惊恐尖叫。这一切奇迹对他来说更像是个无可转换的诅咒。就如外交官 George Kennan 在 Oppenheimer 告别式上说，人类征服了一种凌驾自然的力量，却跟他们的道德力量完全不成比例，就连这样的奇才恐怕也无法面对如此不可承受之重。就如 Oppenheimer 在电影中说，就因为他们创造了核弹，不代表他们有更多权利或责任决定如何使用。然而作为一个创造者，谁会想要放手让自己的孩子任人摆布？就让我想起侏罗纪公园原著小说里的一句话，科学家就是这样，他们得运用他们的仪器，必须留下他们的影像，他们不能只做个旁观者，不能只是欣赏。 Oppenheimer 值得同情吗？该被谴责吗？不， Nolan 对于同情或谴责这种黑白分明的定论一点都不感兴趣。这部电影只是从 Oppenheimer 视角让我们看见人类的创造力为什么该令人胆战心惊。每一样食物
无潜力的发明都有可能从宇宙的正理被扭曲为恶毒的种子。奥本海默后来不情愿地拥抱自己身为原子弹之父的称号，却仍然无法用影响力来左右一发不可收拾的连锁反应。他默默承受美国政府打压，究竟是因为愧疚感而试图赎罪，或者是想要把自己塑造成为科学牺牲的烈士？我无法回答， Nolan 无法回答，花了25年撰写奥本海默传记的作者也无法回答。人们总说历史自有定论，但是你要如何定论一个同时身兼和平使者和世界毁灭者的存在？就如人类该如何平衡自身惊人的创造力和永无止境的欲望一样，这一切没有解答。奥本海默自己也说过，我们这些物理学家一直都熟视着罪恶，但是罪人可以被谅解，应该被谅解吗？又或者犯罪其实是人类最根本的冲动？或许还是只能回到奥本海默这部电影最初的引言，普罗米修斯从众神那里窃取火种并且赠予人类，为此他被锁在岩石上遭受永恒的折磨。或许我们早已忘了普罗米修斯的酷刑，在他偷来的闪耀火焰之中狂舞，殊不知这火焰其实打开了潘朵拉的混沌之盒，在火光迫在眉睫之时，才能意会到救赎之路早已在燎原大火之下燃烧殆尽。看来这部影片还是有点沉重，那我就来点开心的事情好了。我今天拿到了超大的原版奥本海默海报，你看，我要整个人后退到最后面，才可以把它完整装进画面里面。She's huge and normal.那到底什么是原版海报呢？这跟你平常看电影的时候拿的那种赠送的海报完全不一样。第一，可以看到它是27x40英寸，而且它是双面列印。这样挂在电影院的时候，它才能从背后打光嘛。你平常要收藏这种海报，你只能去拿电影院多的或者是用不到的海报，所以真的是超级难收藏。不过呢，还不只是这样而已，因为台湾特别潮湿，如果你只用一般的木框来收藏，这些海报很容易受潮损坏。所以这边咱们台湾的 Collection 原版海报馆就特别参考了游戏王卡片密封的方式，为它设计了一套防潮系统框。そのカードは君のデッキは君の思いに応えてくれた。内框用厚度仅2厘米的透明板让海报避免反光，双面也都可以看得到，外框再用最轻的铝框给你裱起来。这样的另外一个好处呢，就是同个铝框可以让你收藏好几个不同的海报，让你随便置换，看心情展示不同的电影，随拆随换，非常方便。因为是刚上映的电影，有8折优惠，但因为全球收藏原版数量有限，所以截至8月4日晚间为止，现在还有专属折扣。在海报馆下定项目时报上超立方取得优惠，下单完成之后在海报馆文章下面留言 tag 超立方粉专，现在这点画面上连接看更多影片。我是超立方，我们下部影片见。